我心里有别人了。林川，我如果跟你说我心里有别人了，你会怪我吧？我心中一直心心念念想着的救命恩人，那一幕现在想起来还是很感动。刘雅，你要坚持住，一定要坚持住呀。但是那一幕好像离我太远了。现在的你站在我面前是那个从小和我一起吃糖长大的小胖子，也是和我无话不谈的好朋友，但不是我想象中的那种心动。夏雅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你不用着急去做什么决定。我心里有别人了。那个人是谁啊？楚夜。其实我也不太明白这种感觉，但是我肯定我心里的人是他。夏雅，你不明白，你和他是不可能在一起的。为什么呀？反正不管怎么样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你迟早是要回天上去的，你心里记挂着一个凡人，对他又有什么好处？这个是你送我的，竟然在他身上。我想他肯定对你有很深的意义，现在我把它还给你。这是什么？你忘了，这是你当年救我的时候送我的东西。我记得我从来没有给你送过石头这一类的东西啊。当时我找到你的时候，你就已经带着他了。不是，你仔细想想，这是你把我救下来之后，然后把它挂在我脖子上的。这不是我的。救我的人不是你。